孩子将被杀死，爸爸却丝毫无能为力。恢复过来的悟空痛心疾首，垂向地面，喊出筋斗云就要去拼命。克林赶紧死死拦住，刚才的画面他还清晰在眼前，那人实在太强，悟空一个照面就被打得倒地不起。冷静后，悟空突然想起，哥哥一定和自己一样，只要抓住尾巴就会失去力量，但实力的巨大差距，这是不可能办到的。お前たちでは無理だ。据上次武道会，比克和悟空已五年没见，没想到昔日的死对头今天竟要联手。原来在这之前，比克已见识过拉蒂兹的厉害，在全力一击下，对方竟然毫发无伤。幸亏对方突然有急事，自己才侥幸保命。他非常恐惧，所以和悟空联手是目前最好的办法。喂，行动の速さについてこれるか？ふざけるな！俺様のは貴様のような情けない武空術とはきっと違うんだ。另一边，拉蒂兹把悟饭关进飞行器，可刚想走的他突然感到一股超强能量波动，而转身发现波动竟是悟饭方向传来，不由骂道，机器一定坏了。接着机器又发出反应，有两个300多战力正向自己快速接近，下一秒果然悟空和比克赶来，这让他摸不着头脑，机器到底坏没坏。废话不多说，悟空和比克直接脱下负重套装开始战斗。看弟弟如此执迷不悟，拉蒂兹瞬间出击，悟空和比克根本来不及躲，先挨上一拳，没想到两人联手也根本摸不到对方一根手指。拉蒂兹跳上天空，瞬间发出两道光波，悟空勉强躲过，光波打在远方传来剧烈爆炸，而比克就没那么幸运了，一条手臂被直接打断。幸好他是魔族人，战斗结束还能恢复，但前提是能活到结束。他问悟空这五年有没有研究什么新绝招，而悟空这几年忙着造孩了，哪有时间搞那些。不过比克可是一直在刻苦修炼，终于练成了一个本来想对付悟空的绝招，没想到竟要帮他。悟空直接上去挨打，帮比克争取蓄力时间，分开后跳上天空，直接使出目前最强技能龟派气功，可效果是被拉蒂兹单手挡下。拉蒂兹回进光波，不同的是悟空遭受重创，正当悟空要被杀死时，拉蒂兹突然发现背后强大的能量波动。比克这一招是单点式贯穿性攻击，虽然是越级挑战，但只要打到绝对能杀死对方。拉蒂兹这次可不会傻到应接，直接躲了过去，手中聚集光波刚准备反击，突然却停了下来，原来是悟空成功抓住了他的尾巴。果然如想的一样，他直接瘫倒在地。比克赶紧趁机再次施展刚才那招，感到死亡威胁的拉蒂兹毫无尊严地向悟空求饶，先是和悟空攀亲戚，又承诺一定会改邪归正。悟空内心迅速动摇，比克见状疯狂提醒这是圈套，可下一秒悟空还是松开了手，拉蒂兹突然变脸，瞬间将悟空打飞，狠狠地将其踩在脚下。比克真的想骂死这个笨蛋。悟空被疯狂揉虐，突然一直被关着的小悟饭竟独自冲出了飞行器，